首先我们先去下载乐秀和猫头鹰。乐秀的话，拿自己的账号去下载，长按这个二维码，跳到那个商店。拿自己的账号下载，不要拿共享账号下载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内购，它内购还是挺贵的。然后回到图文中，然后复制这个猫头鹰，长按这个二维码，到大盘这个备用号中回复猫头鹰，然后有一个链接，你登录那个账号跟密码就可以了。搜索这个猫头鹰的英文名称进行下载。下载完之后，我们再回到图文中，点击这个阅读原文，然后将这个 CS5 文件转传到自己的微源中。我这边已经转好了，然后点击它下载，然后选择打开方式，然后导入到猫头鹰中，要点击确定。如果你是第一次安装这个猫头鹰的话，这个证书管理这里点一下，这里会有一个证书那个安装，然后你根据提示，有2步，一步都不能少。安装完成之后，开启这个HTTPS， 然后选择它，然后点击开启，然后我们再回到这个乐秀，打开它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 VIP 还没有解锁。我们需要点击右上角的那个恢复。点击恢复的时候，记住一定要拿你下载乐秀的那个账号去恢复，不要拿这个共享账号来恢复，不然到时候又会出错。如果恢复成功之后，以后就不用开启猫头鹰了，以后直接打开软件就可以使用，就是 VIP。